소리도? 그래. 这位仙友 妖友 是这样的 相逢既是缘 听闻吴之城处处凶险 不如我们两个 结伴同行呢 倒可不必 请听我分析一下 你看啊 这个地方叫吴之城，吴之吴之，一听就很学校生。像我这样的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情商高，智商高，学历高，妥妥的三高青年，带上，一定有用处。有的人那么普通，却又那么自信。哎，你 Q谁呢？也不知道哪个师傅教的，这么没教养。 普通是不可能普通的，自信是必须的。毕竟仙界绝绝子，对，白送去呢。说不定是跑到哪修炼去了。吴之密室好像感应到了什么。